各位兄弟，大家早早，大家平安。咱要来进入耶利米书第47讲的讲坛。今日早起，咱要来请秀玲执事，带咱大家来做开始的祈祷。牧师，各位兄弟，大家早早，大家平安。咱三甲同心来祈祷。主必听阮的阿爸天父，伫即个美好的透早，阮搁一摆来到你的面前，透过陈牧师的带领，阮搁较明白圣经的道理甲教示。阮也要照安尼行，顺探你的旨意。主啊，你所听的迦南教会已经行入第60年，这是一条稳定的道路，嘛是一条无好行的路。新的组织，新的事工，求主继续赐福、保守、看顾，甲咱每一个兄弟，甲主同工同行，彼此相听。检查阮的同工无济，阮的财务有欠缺，但是阮要像5块饼、2尾鱼剥开，互主所用。阮也要更加认真来传主的福音，互这个世界更较侪人来认捌你，互上主的福音钟声大传，传到境海甲群山。哈利路亚！这是阮的祈祷甲感恩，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主名求。阿门。阿门。好，多谢。咱伫旧约圣经中间看到伫遮先知的册卷，拢会对遮列国来讲遮无间的话，就是特别遮列国拢是无信上帝列国，就是外邦的列国。除了何西阿书以外，差不多每一本先知册、先知书，拢有对遮外邦来讲遮语言。总是上帝对遮外邦讲遮语言伫肯伫旧约圣经中间代表什么意义？像有4点是咱会当来明白的。头一点就是代表上帝，伊是全世界的上帝，是掌权的上帝，是普世掌权的。所以无一个国家无伫上帝伊的治理下面，嘛是伫上帝审判下面。第二就是上帝是照家己的旨意，所以伊会当透过另外一个国家来处罚应该受处罚的国家。像咱即摆看到北国以色列，上帝要刑罚伊、处罚伊、教示伊，上帝就用亚述来教示北国以色列；上帝要教示南国的这犹大，上帝嘛通过巴比伦。总是毋是只有巴比伦，遮有9个国家拢受到巴比伦的即个攻击，拢是上帝伊的即个旨意，照伊家己的意思。第三，咱嘛看到另外巴比伦即个国家，上帝要教示伊，上帝就通过波斯，所以上帝拢用伊的手段，用伊的旨意，伫即个背后，爱互咱去明白到底上帝伊的意思是啥物。第三，这也代表上帝伊对全世界的即个标准，好甲毋好，对甲毋对，应该甲无应该的标准是全世界。是普世，是应该受罚，死者无罪啊！所以上帝既然敢讲出这刑罚的话，就代表这个所犯的嘛是上帝看做毋对，而且上帝嘛肯伫逐个中间。所以这是会当互咱明白。所以上帝的真理毋是只有伫耶路撒冷，只有伫犹大以色列，上帝真理是伫全世界。所以第四就是上帝嘛会互这个列国来望。特别伫咱看到耶利米书对46章到51章，有9个国家加上巴比伦，当中10个，因有巴比伦是无，9个中间有4个，因为当得到望，就是埃及、摩押、甲阿门、甲伊兰，这4个国家，上帝也会互因带来望，就表示讲上帝也眷顾伫对伊遮的外邦的列国，上帝有愿互因有路通行。有诶，为虾米上帝要甲因消灭、毁灭？检查就是因的罪恶太大，也是咱会当通过先知内底所写来明白啦。今日咱要看的是非利士啊，所以伫耶利米的时代，遮地理的地图，对即个以兰、波斯、马代这是伫巴比伦的东边，到即个巴比伦伫遮，亚述的尼尼微伫遮，在两河流域的当中。所以然后对这帝国兴起了，因就向东向西，特别是向西个向南，所以经过叙利亚，
亚兰的所在，大马士的所在，然后来到伫即个巴勒斯坦的所在，是即个中间是北国以色列，南国犹大，右边是亚门跟摩押，它下面是以东，左边加是非利士，非利士，然后搁落去就是埃及，所以这个国家就是伫即个亚利米书中间，互咱也看到伫迄个时阵。特别才有讲到几个小国家，像夏索啦、基达，这拢是伫亚利米书中间，互咱看到伊迄个时代才的列国安怎样伫甲上帝的中间的关系。所以巴比伦帝国伊将即个亚述帝国的红的所在甲伊食落来。所以亚述帝国伊把统治埃及的所在，巴比伦真汉地，但是巴比伦嘛是因为这个亚述帝国的这个基础，所以伊才会当去将这个嘛占领落来。总是埃及甲这个巴比伦嘛是在做一个抗争，因为伫巴比伦拍到埃及进前呢，埃及毋捌去巴比伦统治过，所以巴比伦伊嘛真想要想要来占领埃及。但是伫耶路撒冷、亚利米迄个时代的人，因就想讲，巴比伦一直毋捌拍过埃及，所以伊无可能拍到遐去。阮若走去埃及，遐是世界上上界安全的所在，所以才会约哈兰，因才会将一群人带到埃及去，甚至伫巴比伦的军队来包围的时阵，嘛真侪人早着走去到迄个所在，秘伫迄个所在，总是上帝。会立立上帝的掌权，是伊要安怎刑罚，就确实会刑罚。伊目的是爱人来听伊的话，来听他们上主的声。所以有这主要道路，对这个乌尔巴比伦，到尼尼微，这条主要的道路，就是变做是这个军队，因在攻打、在占领的地哦。所以咱看到亚利米书，后来咱看到伫这个2600-700年前所发生的这个事，以及迄个时代到当留落来，比耶稣搁较早600年的这个历史，而且是伫这个国家还未完全固定形成进前，咱所看到这上帝早就已经讲大新这个句节，咱看到是第46章。46章到51章就是对列国的语言，包括埃及、非利士、摩押、阿门、以东、叙利亚就是大马士革、基达就是居比路、夏索、甲以兰、甲巴比伦，拢总10个国家的语言。今日要继续看的是对非利士的语言，只有短70，也是上帝要来毁灭非利士。咱这个时阵就来请秀玲。执事传来读，今日的47章，请从第1节直接读到第7节，1到7节。好，耶利米书第47章第1节，埃及王攻击加沙以前，上主针对非利士人对先知耶利米讲话。上主讲：你看，北方的河水涨悬，正做一条泛滥的大河，淹过全地甲其中所有的，盖过城甲城内的居民，人要化休。境内的居民拢大声啼哭，最老爸的一个听到战马马蹄的声、战车互地叮当的声、车轮高过的声，双手就酸软，无法度活转身救家己的囡仔。时日一个到，上主会毁灭所有的非利士人，消灭剩落来要帮助叛逆甲西顿的人。上主要毁灭非利士人，消灭加费土海岛所剩的居民。加沙铁光头悲伤，阿什基伦嘛乌有去啊！伫平原所剩的非利士人啊，恁挂家己的身躯哀伤，要到第时？恁叫讲上主的刀剑啊！你到第时才会安静？着剩入去多受，毋通阁叮当。伊哪有可能安静咧？上主命令伊去攻击阿什基伦，攻击住伫海边的居民。我上主派伊去，这件事已经定着。以上。好，感谢。伫非利士的语言中间，伫旧约圣经的先知书中间有真侪拢有讲到有关非利士这个语言，咱会当简单做一个比较。以赛亚书是比耶利米书更较早要150年左右。伫迄个当时，以赛亚书第14章28节到30节迄个所在，上帝就通过先知以赛亚来讲到
要毁灭非利士。即个亚哈斯王死迄年，就是要交互希西家王的时，上主就来宣布这下面的信息，非利士人一定因是亲像一条蛇会生毒蛇，而且所生毒蛇是会飞的火蛇，讲着因就是真奸诈，真危险。上主牧养伊的子民中上善车的，欠缺袂当得到安息，都是上帝要用饥荒杀死害恁的非利士的后代，互要杀死恁所剩无死去的人。所以城门着铁口，城市着嗷叫，非利士着惊吓皮皮喘，有乌烟对北方地落来。所以这比亚利比的预言，搁较早要150年以上，军兵向前进军，队伍中间无一个对袂着阵。上主要安怎回答非利士的使者？咱就甲因讲，上主设立锡安伫遐，耶主民中困苦的会得到保护。所以非利士早就伫士师的时期，就一直来攻打即个上帝子民以色列人，总是伫即个将军要几千年的即个甲以色列人的恩怨700-800年的恩怨。但是上帝犹原要甲伊兴发毁灭。然后伫先知以西结，以西结就是即个巴比伦来掠的第2批，以西结掠到巴比伦，然后伫巴比伦的时阵，以西结呼调来做先知。以西结25章对15节到17节，这最后3节，上帝谴责即个非利士，讲非利士人犹大人报因古早就结的冤仇，心存歹意、恶意，要消灭犹大人，所以因这个恩恩怨怨，都对古早就有伫这个摩西的时代，嘛有，所以我至高的上主安尼宣告，我要伸手攻击非利士人，走要基利提人。连带伫沿海边缘村的人嘛要消灭，拄则嘛看到共款。我要严严甲因保护，发大受气刑罚伊。我要甲因保护时，因就知我是上主。所以上帝对非利士的假释审判，是一致的。就算这是伫亚利米的时期，亚利米伊伫耶路撒冷在传道，即个以西结伫巴比伦在传道，总是因所对即个非利士的审判是一致的。这个阿摩斯伊在审判是甲即个以赛亚是差不多同时期哦。即个亚罗波安2世做以色列王的时阵。伫第1章的60到80，嘛有讲到对非利士的审判，加杀的人一遍犯罪，上帝要刑罚，因为因掠伊所有子民，袂互以东人做奴才所以非利士人为着要趁钱，就去掠遮的厝边的人，掠去卖钱。所以我要放火烧加萨的城墙，烧毁伊的宫殿，要消灭阿西突的子民。以阿什基伦的统治者，要伸手攻击以结伦，直到所剩的非利士人拢灭亡。至高的上主安尼宣布，所以才讲到非利士的几个中间要紧的城市非利士有5个城市伊联合起来，然后成为一个联盟，所以变成非利士人、非利士国。但是这个联盟、这个国家，嘛把去埃及来。占过，然后嘛跳对，尾仔嘛去巴比伦来占过所以总是因在联盟起来时阵呢，因犹原是伫即个沿海所在诚做一个会飞的毒蛇西班牙书第2章的40到70嘛是讲到非利士人嘛是讲到这个城市加萨、阿什基伦、阿西托。甲以结伦，搁有住伫基利提，遮的海边沿海人，拢惨因为即个变做是草场，然后因为伫迄个所在，上帝去非利士人起火，上帝要甲因照顾，互受掠人会当倒转来。所以咱看到遮个伫先知书的中间有关非利士的话，咱看亚利米犹原是真
完整啊。埃及王攻击加沙以前，上主针对菲利斯人对先知耶利米讲话，所以才有讲到一个时间点，就是埃及王伊来即个占领加沙啊。加沙伫什么所在呢？加沙就是伫即个菲利斯的沿海靠南边的所在。其实离埃及并无真远哦，埃及伊若要去攻打北边哦，即个亚实基伦加沙，这拢算是头一个就爱去到的所在。总是咧，这个代志是发生伫什么时阵？大概是发生伫主前的即个609年啊，主前609年呐，主前609年的时阵，就去发到尼哥二世就去攻击加萨。总是咧一直到604年差5年的中间，才个即个尼哥呢个占领即个亚实基伦，所以将迄个所在占领，而且伫即历史连迄个几月份弄出来，就是咱即马即个时间11月到这是犹大利11月到12月的时上主在即个代志发生之前，耶利米就已经来讲出伊的预言。总是即个耶利米书的编辑讲到最后，上主讲：你看北方的河水涨悬，行做一条泛滥的大河，伊淹过全地甲其中所有的，看过城甲城内的住民，人要化香。境内的住民拢大声啼哭。当咱伫讲到埃及的预言中间，伊嘛用尼罗河即个大水暴涨，和尼罗河涨溢，河水翻腾来形容，埃及因真骄傲。总是呢，即马伫讲到对北方的河水，所以即个北方就是即个菲利斯的北方，就是即个巴比伦啊，因嘛要起来。就是虽望埃及要来攻打，但是呢，上帝佫要派对北方来，毋是南边的埃及，是北边，即个巴比伦下来，伊要淹没、看过，即个菲利斯所有的所在，包括对北、到南，从西顿推罗到菲利斯、到加沙、到亚斯基伦，遮个境内住民拢大声啼哭。最老爸听到战马的声、战车的声、车轮的声，双手就生冷，无法度活转身救家己的囡仔，所以表示讲，这个战争呢，非常这个大声势非常的大，所以伫这个加基米斯战役，主前605年，这个埃及去甲巴比伦相台，结果无战赢的时阵，巴比伦因尾后伫即个主前605年个来，因就一路南下，一直来占领到菲利斯的所在，所以时日一个到，上主会毁灭所有菲利斯人，所以伫今仔日没有菲利士人这个国家，像巴比伦共款啊，上帝要消灭村落内要帮咱。泰尼甲西顿的人，所以这个泰尔就是推罗，推罗就是伫这个海边的所在，西顿就是这个挖海所在，所以这个拜巴力啦，拜这个亚瑟啦，拢是对这个沿海，就是对这个菲利斯，因所造成来影响伫这个迦南地，将这个偶像带入来，推罗意思就是。岩石，这个西顿的意思就是打猎，所以上主要毁灭，甚至对加菲托海岛所村的住民加菲托是对的，加菲托就是指这个克里特岛，就是居比路，古比路，伫圣经和本嘛翻成不是居比路。居比路是这个岛，这是克里特岛，叫做格里底，和本翻成格里底。这是非利士人的发源地，因真有可能对遮坐船，然后来到伫这个中东的所在，占领这个所在，所以才开始伫主前伫咱主前离现在3000多年前主前3000年前，伊就去伫这个海岛的顶悬伫生活。
所以上主也要消灭这个伫海上的非利士人所存的住民，加沙铁根头比上亚实基伦嘛乌有伫平原所存的非利士人。领挂家己的身躯哀伤要到第时啊，所以因就是割化自己的身体，这嘛是伫非利士因拜因的神明的一种的动作。亲像咱看到到迄个以前的当机会来用这个物件，互家己的身躯流血嘛是咧拜因的神。总是讲到这个上帝就通过亚利米预言，恁安尼哀伤，安尼求神明到第时呢？恁叫讲上主的刀剑你到底时才会安静，才会救去刀手唔通个叮当呢？才会收刀入鞘无过来出兵呢？因嘛是咧问讲，甲因的神明来问，迄个以色列人的上帝到底当时才袂个叫人来甲阮拍？伊哪有可能安静呢？所以上帝吩咐上帝要命令伊去攻击亚实基伦，攻击住伫海边的住民。上主派伊去，这件事已经定着。所以咱看到古早的这个历史就爱看到今仔日这个到今仔日的世界上的这个战争到底为什么有这个战争？因背后所代表什么？真侪就咱刚看到目睭前这个战争的中间在战争底下的百姓真可怜去互这个强国，还是去互这个飞弹来轰炸国家，真可怜。但是咱看到非利士，伊直接讲嘛真可怜，已经走投无路已经去互人刑罚甲遮忝为什么上帝无爱互因活落去呢？上帝为什么定着要甲因消灭呢？要甲因毁灭呢？连迄伫海上的嘛无来攻打迦南地，嘛要受毁灭，要受消灭，到底是为什么？咱若无用这种上帝眼光来看，咱检采感觉这个上帝真残忍。这个国家真无辜，真可怜。但是咱若将圣经对头的历史安尼一直看落来，这拢是伫上帝立理的中间。上帝有伊的标准，为什么这个国家要完全消灭？巴比伦要完全的毁灭亚述，为什么要完全的要互伊毁灭去？但是埃及为什么会当保存？依然这个波斯为什么会当保存？这拢有上帝伊的话，通过先知所讲的。总是上帝是掌管全世界上帝，检采咱嘛无法度完全的100%来明白，但是至少咱当唔通做上帝主动。等上帝要毁灭这个国家的时阵，咱无去徛伫上帝迄边，颠倒徛伫上帝的对头，安尼咱嘛先煞去上帝毁灭。等上帝要拯救这个国家的时阵，咱无甲上帝徛同一边，咱做上帝的对头，安尼咱就是去颠倒无。明白上帝意思，亲像先知这个约拿共款，所以毋捌咱通过这上帝对列国的审判，这个话，互咱会当去思想，这个百姓，这个子民，因到底安怎得罪上帝，安怎样上帝咧降灾祸互因，也互咱诚做咱一个提醒，甲一个警醒伫咱读的亚利米书的第17章，迄当时亚利米派这个牛担，来要来传讲信息的时阵呢，去西底家王遐，西底家王遮就几个国家，以东、摩押、阿门、吹罗、西顿但是呢，就已经没有非利士所以到西底家王最王的时阵，非利士就派无人出来也表示讲伫迄个时阵这个巴比伦就已经将这个预言未到死伫遮去掠去进前这个预言就已经来发生就已经开始咧应验所以上主伊所讲的伊的旨意呢，实在是记载真清楚嘛总是嘛真复杂但是咱若安尼逐工安尼读安尼消化安尼吸收互咱会当加减来明白上帝伊的奇妙的作为甲上帝旨意。好，咱今日就分享到这嘛多谢秀玲执事会准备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互阮通过上帝对列国的这个预言，互阮明白上主你是普世
是全世界的主宰。这个世界是你创造的，你毋是只有关心教会内底的代志，你也关心伫社会，关心伫国家，关心伫这个全世界各国所发生的事，也互阮做一个现代的基督徒，安怎样来关心世界的局势，安怎样来关心阮的厝边，安怎样来关心阮的家庭、个人的人命，拢会当进步。求主帮助阮，互阮对家己的性命来做起，互阮会当诚做根、诚做盐，无论伫逐所在啥物款的环境，拢会当来明白上帝你的业力，也会当来行来照上帝你所爱的旨意来行伫上帝你的道路顶悬。阮也特别为着伫天气变换寒冷的过程中间，特别看顾阮的长辈，也是身体欠安咱遮的兄弟，也保守信兄弟姊妹拢会当有臃肿的身躯，大家会当出入平安伫道合拢顶悬拢有上帝你的恩典甲祝福满满。阮安尼伫主的面前献上阮的感谢、祈祷甲恳求，拢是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多谢大家，平安。谢谢陈牧师，谢谢牧师，平安，平安，谢谢，平安，谢谢牧师，谢谢，平安。